不要小看这个炉头。上次我们带朋友去做西排婚纱，我们也是用这个炉头煮了10几个人的面，你知道吗？拍婚纱这样10几人用这个这样可以。对啊，就是靠这一锅。但今天煮这个臭豆腐好丑。等回家煮的时候，我女儿一直说：“爸爸，你放屁吧？怎么这么臭？”真的蛮臭的，真的臭，我都说超臭的。等下吃饭就靠这锅。愉快被愛在身邊轉又轉，風中想說霧裏心。